父、圣子、圣灵，一而三，三而一真神的彼此合一啊，彼此相爱一般。所以这是一个奥秘。圣经当中告诉我们，上帝和信徒就是如同基督跟教会这种奥秘的关系呢，叫做夫妻的关系。我们晓得夫妻之间是不是常常有所谓的恩怨？是不是有恩怨？在婚前可能呢彼此相当欣赏，而且完全接纳。可是婚后呢，种种状况，然后呢环境的改变呢，就造成了有所谓的恩恩怨怨，然后造成了所谓的悲欢离合。然后呢，恩怨一出现呢，就开始所谓的3天一小吵，5天呢一大吵，然后吵吵闹闹，何时休啊？当年的所谓天荒地老、海枯石烂，跑哪去了？为什么遇到所谓的恩怨吵闹呢？然后相看两厌，然后呢相对无言，最后呢就相打出手，然后呢就变成各管各的，彼此呢互不相干。所以何等的可怜，不知道这是撒旦魔鬼的伎俩，撒旦魔鬼的陷阱。常常很多神所命令的恩爱夫妻呢，却进入如此的境地呢，无法自拔，无法逃脱。但是感谢神，在基督耶稣里面，我们晓得，只要你走对了路，只要你坚持了这样的真理呢，你就可以得着一个永不朽坏的、完全荣耀、青春、美好的生命。这样的生命呢，乃是跟上帝之间享受两情相悦，而且呢是恩爱育恒。哇！我突然想到这8个字，我觉得实在很难用语言和文字来形容。但是呢，这8个字我觉得相当的贴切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夫妻之间成为夫妻，中国人所谓一日夫妻几日恩，百日恩那夫妻之间为什么会有如此多的恩怨？原因在哪里呢？因为夫妻之间对对方都有一个渴慕，一个呐喊，就是无形有形都盼望对方要用神的爱来爱我们。大家晓得什么叫做神的爱？神的爱是你呢可爱，神爱你；你不可爱呢，神也爱你。你去爱别人呢，神爱你；你不爱我呢，神还是爱你。这叫做神的爱。可是夫妻之间呢，丈夫对妻子有没有这样的要求？妻子对丈夫有没有这样的要求？既然咱们成为夫妻了，你就应该要如何？我不可爱你，还是要怎么样？你还是要爱我。我不爱你呢，你还是要如何？你还是爱我。因为我们是什么？我们是夫妻。这就是夫妻内心深处的一个渴望跟一个呐喊。结果呢，双方彼此能够用神的爱去爱对方吗？不可能的事情。稍微连人的爱都无法表现流露出来的时候呢，夫妻之间就会如何了？从佳偶变成怨偶了。可是基督耶稣因着他的死而复活，因着耶稣基督那奇妙的爱情，我们在永恒里面，我们和上帝乃是如何两情相悦，这是无法想象的。这是神的命令，这是圣经的奥秘，告诉我们每一个人呢，在基督耶稣里面，将来和上帝呢，不是将来，现在就可以和上帝呢经历体验那种美妙，那种神奇，那种两情相悦。而且呢，我们中国这4个字我觉得太妙了，叫做恩爱育恒。什么叫育恒啊？恒呢代表无限，对不对？可是如果用恒来表明的话呢，似乎还有点所谓的时间的概念和逻辑。所以呢，恩爱育恒呢，我觉得4个字太妙了。为什么呢？神人之间在永恒中的恩恩爱爱呀，那不是所谓的情爱怜爱呀，那是真的是所谓的恩爱长久，而且呢是恩爱育恒的，是永远无限的。实在感谢神，只有我们
真正进入到主里面，你才能够稍微体会其中之一二。但是呢，我们在见主面的时候呢，一切就真相大白了。所以求主帮助我们能够明白复活节它不是一个节日而已，复活乃是一个事实，告诉你耶稣基督他复活了。为什么复活呢？乃是耶稣基督死了。感谢神，照圣经所说，照众先知所说，照耶稣基督自己所说，更是照三一上帝所说，耶稣基督死后复活了。哈利路亚！所以因着耶稣基督他走出坟墓，吞灭死亡，就带给我们每一个人呢有一个全新的盼望。所以求主帮助我们，今生今世呢，我们更要努力来传扬这大喜的信息。今天要受洗的弟兄姐妹们，受洗不是一个结束，受洗是一个真正的开始。开始在圣灵的学校，在这个教会的学校当中呢，好好学习圣经的真理，好好学习彼此相爱，好好学习拯救灵魂，好好学习传扬福音。保罗说，如果我不传福音呢，我就有祸了。为什么有祸呢？因为我们见死不救啊。世人呢一生下来就搭上一辆列车，这辆列车呢终点站就是死亡。我们所有人都晓得，上了死亡列车的人呢，他就是走向死亡。可是我们信耶稣的人呢，乃是在生命的列车上。结果死亡列车的家属亲友呢，我们如何？我们尊重他，没关系，他只要呢现在开心，现在舒服就好，管他什么信不信耶稣，管他死后如何。圣经当中形容说，这叫做见死不救。请问大家，我们能救他，我们却不救他，是不是有罪有祸了？将来上帝要审判的。所以昨天呢，我们晓得有许多人去参加了盛小梅的音乐会。那盛小梅这个人呢也很特别，她是在台湾呢以第一志愿考上了台大国贸系，然后呢来美国读了一个 MBA 企管硕士，然后呢神允许她在她女儿1岁的时候呢发高烧不退，看医生无效，最后呢她的丈夫就因着祷告，很简单的祷告呢，结果没有吃退烧药，竟然就无药而愈。她就觉得说神怜悯，听了她祷告，结果她跟她的妻子小梅呢后来就上教会，才信主10几年的弟兄跟姐妹，竟然呢就组织了一个泥土音乐泥土音乐的诗班演唱，到全世界去演唱，从加州开始到美国，然后到欧洲，到亚洲，去世界各地呢，中国大陆都有许多的演唱，感动许多的人，因此信主。所以神何等怜悯，连我们孩子的一点小感冒，上帝都关心。你呢？生活当中，生命里头，家庭、经济、身份，可能也遇到种种状况，但是呢，只要你来到耶稣面前，只要你来到耶稣基督面前，耶稣能解决一切的问题。不要对上帝说你的问题困难有多大，要对问题跟困难说，我的上帝有多大？我的上帝是让耶稣基督走出坟墓，吞灭死亡的上帝。如果连死亡耶稣都能胜过，请问还有什么他胜不过呢？所以求主恩待我们，让我们能够好好坚持这样的信仰。保罗他在殉道之前呢，他说，那美好的仗我已经打过了，当跑的路我已经跑尽了，所信的道我已经守住了。弟兄姐妹们，不管是今天要受洗的，或是我们当中许多的其他人呢，我们一生当中你要好好从这3个角度来思想，你有没有为真道打美好的仗呢？
你有没有守住当守的道呢？你有没有跑当跑的路呢？所以求主帮助我们。好，我们来祷告，感谢主，阿爸天父，今天是复活节，我们完全明白晓得是耶稣基督复活了，而且耶稣基督的复活带给我们盼望，也带给全人类真实的希望。天父，我们求你继续感动我们，主啊，让我们不单单自己享受耶稣基督的复活，让我们更立定心志，靠主恩典，让更多的家人和亲友来经历耶稣基督的死而复活。孩子如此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宝贝圣名，阿门。